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回到小靠的频道。现在我们开始5月24日的俄乌战况研判，这是今天的第二部分内容。标题是乌远程火力发威干掉11个弹药仓库，泽连斯基才下飞机又赴前线。这2天未能更新视频，是因为我复阳了，身体很不舒服。今天的情况比昨天还要糟糕一些，嗓子更疼，看文字时眼球痉挛。但考虑到已有2天没更新，所以今天还是更新一下。每天写作耗费的时间一般都在8小时左右，读者维护等工作还要花掉2小时，再用3-4个小时剪辑视频。每天工作14个小时，每周工作7天，每年工作365天，让我的身体十分虚弱，稍有风寒就很容易生病。我不借这个机会鼓励大家打赏或者扫2维码付款了，因为事实证明响应者非常寥寥，我也已经灰心了。视频做到哪天算哪天吧。对于长期鼓励和支持我，特别是用打赏金钱的方式支持我的读者，我衷心感谢你们，你们是这个时代最难得的清醒者。下面来看看战况。在过去的1天里，俄罗斯军队在莱曼、巴赫穆特、阿夫迪夫卡和马林卡方向进攻，乌克兰军方与俄罗斯军队进行了30多次战斗。23日凌晨，乌克兰防空系统击落了8架无人机。现在不要说彻底摧垮乌克兰人的意志了，俄军就算勉强维持导弹消耗战的攻势，也变得有气无力。是2军就只有这点本事吗？乌克兰国防部情报总局副局长史基比茨基表示，在攻击乌克兰能源基础设施数个月后，俄军现对乌克兰军事设施与补给的打击变多。他认为俄军摧毁乌克兰能源设施的企图未能奏效，因此转而选择打击乌军指挥中心、补给线路与集中大量弹药、燃料及装备的据点。还说敌方开始对空防装备所在位置的区域特别注意。战争罪行方面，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在早间报道中说，俄罗斯军队对乌克兰平民目标进行了20次导弹袭击、48次空袭和大约90次炮击。俄军白天向赫尔松地区发射了373发炮弹，造成1死3伤。俄罗斯军队炮击了顿涅茨克地区的12个定居点，损坏了12个民用目标。乌总参5月23日早晨发布的前1日战果数字是这样：摧毁俄军人员总数204360人，新增480人；坦克3789辆，新增4辆；装甲车7419辆，新增12辆；火炮3318门，新增40门。上周乌军使用远程火力干掉俄军位于东线和南线的11个弹药仓库、10个基地总部。406旅在赫尔松地区的奥雷什科夫森林，用美制零777榴弹炮的神剑高精度制导炮弹，摧毁了敌方2A36风信子 B 自行榴弹炮。巴赫穆特市内的战斗。周一，瓦格纳匪首普里戈金表示，瓦格纳战士将在6月1日前退出乌克兰东部城镇巴赫姆特，把掌控权交给俄军。虽然瓦格纳先前宣称完全掌控巴赫姆特，但乌克兰坚称乌军仍掌控一个区域，双方仍在持续战斗。普里戈金表示，瓦格纳集团在巴赫姆特的西郊创建了防御阵线，之后将把控制权移交给俄军。他还说，如果俄罗斯国防部人手不足，我们有数以千计的将士。这句话我有点不理解，看来瓦格纳的合同是拿下巴赫穆特就算完事，后续就不关瓦格纳啥事了。如果要瓦格纳继续防守巴赫穆特或在其他方向用兵，那就得续签或者新签合同。乌军继续在市区西南缠住瓦格纳，由于在巴赫穆特南面的反攻非常成功，瓦格纳被迫派兵去支援招架不住的俄军，所以城内的攻势也因缺乏人手，从而不像以前那么激烈。乌军在巴赫穆特西北面的反攻也将俄军推离0506公路好一段距离，因此城内守军可以自由进出巴赫穆特，炮轰太猛烈时可以撤退到城外高地的战壕掩体躲避。占据城外高地的乌军可以准确地监视城内的瓦格纳部队。第93旅最近公布一段视频，他们使用无人机发现瓦格纳部队的位置，然后指挥炮兵和迫击炮轰击。第一炮打偏了，第二炮直接命中瓦格纳士兵占据的那栋民居。乌军在巴赫穆特城内顽强抵抗，一来在消耗城内瓦格纳雇佣军的战力，另外
也能继续在室内和外围缠住大批瓦格纳和正规军。如此一来，其他战线的俄军就更容易露出破绽。援助方面的消息：根据 Hensoldt 的官方声明，根据价值超过1亿欧元的合同，乌克兰将收到6台 T-2ML-4D 雷达，每台价值约1660万美元。这是配套 ARES-T 防空系统的雷达。现在乌克兰已经有2套 ARES-T 系统，另外2个承诺供应的则已经进入生产流程。德国计划提供更多。最近他们宣布的总价27亿欧元的援助计划中，包括另外4个 ARES-T 系统。这样一来，乌克兰应该在未来几年内拥有8套 ARES-T 系统。毫无疑问，乌克兰将需要更多的雷达，因此 Hensoldt 在此期间正在制造更多的 T-2ML-4D， 包括这份新合同在内，乌克兰预计总共将有12台 T-2ML-4D 雷达，全部承诺在今年年底前到来。挪威将向乌克兰提供多达8台M270多管火箭炮，并将加强训练乌克兰士兵。挪威国防部长比约恩·阿利尔德·格拉姆 Bjornar Gram 于5月18日，也就是上周四宣布向乌克兰提供更多军事援助，称挪威还将加强参与在英国培训乌克兰军事人员。格拉姆说，挪威正在提供3座亚瑟火炮定位雷达和多达8座M270远程火箭炮系统，这些捐款是与英国密切合作进行的。瑞典承诺的 CV-90 步兵战车 Stridsvagn 90今天正在前往乌克兰的途中，目前正在德国，很快将投入战场使用。关于 F-16的综合消息，美国空军部长弗兰克·肯德尔周一表示，向乌克兰运送美国 F-16战斗机最多需要几个月的时间。肯德尔表示，乌克兰至少需要几个月才能操作 F-16， 在乌克兰空军能够大量使用西方飞机之前，还有一些细节问题需要解决。肯德尔告诉记者，在任何情况下，我们都不会在几个月内向乌克兰空军大量转让 F-16或其他西方战斗机。但是，这仍然是一个相对较快的时间表，因为根据肯德尔以前的说法，在这种飞机上培训新的美国飞行员通常需要2年多的时间，即使是短期进修课程，也可以持续长达5个月。乌克兰国防部长顾问尤里萨克表示，荷兰可能成为第一个将 F-16战斗机转移到基辅的国家，因为他们有18架刚退役的 F-16， 目前没有特定的用途。欧盟外交负责人博雷尔则说，培训乌克兰飞行员掌握 F-16的地点很可能是在波兰。波兰政府则证实了有关开始在波兰训练乌克兰飞行员使用 F-16战斗机的信息。乌克兰武装部队空军司令部发言人伊格纳特上周表示，乌克兰可能在第一阶段从国际合作伙伴那里接收数十架 F-16飞机。乌克兰最高拉达主席鲁斯兰斯特凡丘克正在对斯堪的纳维亚国家进行工作访问。在他访问挪威后，挪威表示将向乌克兰提供额外的武器，比如 NASAMS 防空系统、多管火箭炮和雷达。今天文章的最后还想说说泽连斯基，这位总统刚刚从日本参加 G7 会议后回到乌克兰，就又马不停蹄地奔赴一线，视察马林卡附近的乌克兰守军。在 G7 峰会上，众多政要围坐在他的身旁，听他讲乌军到处丢烟头的故事。据说好几个人都很想知道克里米亚的机场到底是用什么武器炸毁的。泽连斯基为乌克兰的战争做的最大贡献，就是用他的才能和努力，让援助乌克兰成为了西方世界无可争议的政治正确。眼下，他又亲冒矢石来到一线，鼓励奋勇作战的乌军将士。泽连斯基对将士们说，受勋于最坚强的战士，我们留下了美好的回忆。我希望我们的勇士们保重自己的生命，因为乌克兰的生命取决于他们的生命。开战之初，世人绝不会想到乌克兰能抵抗这么久，整整15个月过去，乌克兰不仅没有在俄罗斯的进攻下一溃千里，反而越战越勇。现在莫斯科号沉了，莫斯科也被无人机炸了，而俄罗斯正在遭受进攻。泽连斯基的背后是他坚强而智慧的领导团队，是坚韧而勇敢的乌克兰军队，是坚挺而团结的乌克兰人民，更是大多数为和平和道义坚定支持乌克兰的国家和人民。战争打得越久，俄罗斯人死伤越多，乌克兰却越发兵强马壮。眼下，俄罗斯虽自称夺取了巴赫穆特，
却连核心城区也未完全拿下，更是落入了乌军半包围。1000多公里的战线上，俄军缺乏重武器，军心也摇曳不定。现在连别尔哥罗德都已后院失火，我毫不怀疑 F-16的到来和更多的援助，将让乌克兰军队的战斗力迅速提升，乌克兰人夺取全面和彻底的胜利将更加顺利。我衷心希望他们今年就能获得最终的胜利。这是一支善于创造奇迹的军队，这也是一个坚强而伟大的民族。他们获得胜利，是全世界热爱和平的人们的热切希望。荣耀属于乌克兰。好了，这就是5月24日俄乌战况研判的第2部分内容，也是今天所有内容的结束。请关注我并点赞、转发和使用超级感谢或打赏功能为我提供坚持下去的动力。一些观众无法通过系统提供的功能打赏，可以考虑通过微信收款2维码转款给我。小靠衷心感谢大家的支持。如果您有宝贵建议或者不同意见，请留言让我知道。谢谢大家，我们明天的节目再见。